拨开世间万象，解密背后真实。大家好，我是野生 AI 产品。上期聊完再见爱人呢，这里还是不过瘾。到第10集，对抗卢夫妇 Rapper 夫妻的问题其实已经暴露的一览无余了。那这次我们就综合前面的所有内容，从表象到内在，一次把他们的问题讲透。何美妍没有边界的爱，何美妍在家庭贡献到底占比多少？何美妍和梁松哪个更爱说谎？何美妍的要求高吗？她的爱的水平如何？她爱不爱梁松？梁松的爱的水平到底是怎么样？在他们双方夫妻中，谁是付出更多的人？谁是爱的债权人？那梁松和何美妍他们双方的诉求到底是怎么样？怎么样来解决他们双方的问题？那我们从第一个问题，爱的边界问题来展开。如果把每一个人比作一个圆的话，那有了亲密关系，相当于2个圆有了长久的重叠，在日常交流、相处、碰撞、磨合的过程中，就会自然得到哪些是责任是我要去做的，哪些事是对方需要去做的，哪些是我们需要一起做。在这个过程中，就会区分出了我、你、我们3块区域。而梁松和何美妍的一个重大问题就是在这3块区域的边界上没有厘清，双方的认知和态度不一致。何美妍是希望我们的这个区域范围尽可能的大，最好你我混同成一体，大到我的问题就是你的问题，你的问题就是我的问题，从而我出现的问题你就要帮我解决。所以在烫伤手指后，他找梁松，梁松的解决方案没有给到他的心意，他就不去解决了，放着烫伤的手指不管。关键是这烫伤手指到底是谁啊？这蚊子我夹不起来，拿手。小，没事吧？没事吧？冲一下，走，去拿冷水冲一下。你要不给我找个冷水，要不然算了。我到哪去给你找冷水啊？这个有点，你去泳池，要不然伸进去泡一下。算了，就2步路。他是各种的试探他，找点凉水冲手吧。凉水冲手，我看看你手，来。不要，已经生气了。青蛙厕所事件中，他要去上洗手间，他自己待在那不动，让梁松去3顾厕所，最后没有解决到他的心趴。他的选择是我直接憋一晚上。问题是到底是谁要上厕所？你看一眼吧，要不？你看你有没有青蛙？你跟他一起去啊？他说有啊有。如果有，我就有。我觉得他应该不急，他只是想要先确认有没有。兄弟们，就门口直走就有卫生间是吧？大概多远？大概有个100多间。有灯吗？那边？没有灯啊，黑的。那你肯定也不行噻，没有灯啊，黑的。没事，我可以等到明天早上再上厕所。他更在意梁松有没有去。天冷了没带外套，怪梁松没想到帮他带外套。你就想到我肯定不会带，所以你从来都只是一套衣你为什服出门的。么不帮我带一个呢？因为我也不知道外面今天会这么冷啊。你想到我不会带外套了，你还不帮我带？这聊天聊的是真费劲。下雨了没带伞，让梁松把梁松带的伞给到他。哎，你手上的是雨伞吗？这话问的蛮好的，你直接说就好了。你连这个都想不到，你这正常人都能想到的呀。给你，那你打着，你打着。帮我找一把呗。你打着，我去找去。防风纱没有头巾，让梁松把梁松戴的头巾给到他。你看我脸上是不是都是灰？你把你这借我呗。你等一下，你犹豫啥？你不想摘是不是？那别摘，不想摘别摘，不想给我就算了。他的这个思考逻辑其实也很简单的，就是这个边界问题。既然你我混同一体了，我的问题就是你的问题了，那么我有问题了，梁松肯定要去解决啊。即使2个人同时面对同样的难题和障碍，因为个人对自己内心的感受是100%不打折扣的完全感知到，而对对方的感受只能通过转述共情进行打折扣的了解，所以同一个问题也会是优先自己更重要。同时面对淋雨，那伞就要给自己，说不定梁松不怕淋雨，享受淋雨呢。他没有理解到每个人的情绪和生活，第一责任人是自己，每个人要为自己的生活和情绪负责。他会不断的冲到梁松的边界内，把自己的责任甩给梁松，掠夺一些梁松边界内的东西。他没有意识到，即使2性关系中仍然是由你我这种边界划分的，像这种穿衣服啊、烫伤啊、上洗手间啊，都应该是自己承担的责任。梁松只是在这些事情上提供一些辅助，甚至很多情况下，作为成年人来讲，这一些辅助都是没有必要提供，而不需要理清楚我和你区别的是几岁的孩子，他们没有照顾自己的能力，没办法独自负责自己的生活，才把这些责任抛给父母。小孩出门感冒了，那受责怪的肯定是父母；小孩烫伤了，那肯定是找父母解决；甚至小孩上洗手间了，那也是父母直接给抱过去。但是何美妍已经27了，她已经是3个孩子的妈了，还有这样边界不清晰的态度，简直是匪夷所思。而梁松呢，是一个回避冲突的人，甚至我觉得有一点讨好型人格，在很多何美妍越界的事情上都选择了忍让，给了何美妍的正向反馈结果。而这一些举动进一步模糊了何美妍在
爱情中的边界判断。这点上啊，梁松和上一季的李行亮很像，都是不断忍让、退步，放任自我的边界不断缩小，从而让伴侣的这个边界不断扩大，甚至都已经被称得上是驯化。我们很明显看到何美妍已经获得了一个权利，那就是纠正梁松表达中的任何一个细微的字眼，就像这样。而这个要表达自我意识的人是谁啊？是梁松啊。何美妍为啥能有权利来去纠正他的任何表达呀？甚至在梁松表达主观感受还不涉及事实判断的时候，何美妍都要纠正，说你的感受不对。我不抠这个对错，好吧，我也没有说这个，我只是单纯的说我的感受，我只是单纯的说我的感受。那你不舒服的理由是因为你觉得我在说你，我主观表达出来的东西明明不是那个意思，但是你总是会把我往不好了想。这种情况下还没分，真的是梁松的脾气已经足够好。当然这是表现出来的现象，其实是爱情观的范畴。我们往下更深挖一层，那为什么何美妍有这种错误的爱的边界的认知啊？这一点呢，和互联网现在整体环境中宠女生、女权氛围泛滥功不可没。直白的说啊，何美妍书读的太少，网上的太多，把很多零碎的对自己有利的甚至是冲突的女权概念，不管对错、前提条件都吸收了。其实很多对女性有利的情感金句，它都是有前提的，大多数情感金句都是用在自我约束、向内求的这个范畴。但在互联网的语境、碎片化阅读，甚至有些坏人的刻意传播中，他们被滥用，而何美妍吸收到这个信息。简单举几个何美妍在节目中提到的金句，你就能很容易理解其中的差异。比如说有一句流传很广的话，爱一个人就要爱他的全部。他这句话的原意啊，是用来说，如果你选择了一个伴侣，就要清楚你无法强求对方变成你想要的样子，所以你要么选择接受他的一切，要么就是离开，不要强求想办法去改变对方。这句话它的对象是说给自己听的，向内求，给自己一个鼓励，让自己能接受对方一些不符合心意的地方。它是用来自勉、自省、自我约束的，但被女权滥用之后，就变成了对伴侣的强制要求。你爱我就应该接受我所有的缺点，我不用改，你来忍着。用这样一句话逃避了去修改调整自己缺点的责任，把责任放到了伴侣身上。从我是否接受你，劝慰自己克服心理障碍的一个句子，变成了你必须接受我的缺点，不接受就是不爱。再比如啊，情人眼里出西施，这句话它其实是用来描述一个现象，当爱上一个人的时候会更容易看到的优点，它是对现象的客观描述，不是伴侣应该负有的一种义务。也被何美妍滥用成了你爱我就应该觉得我什么都好，看到我的优点，你觉得我哪里不好，说明你不够爱。我不欣赏你，这种话也是不该说出口。真是上头了。我真的找不到地方欣赏你，小豆。很伤人，我知道，我情人眼里出西施，情人眼里一点优点都没有，这像话吗？所以我才会说你根本就不爱我。因为我在你身上我看的都是你爱我，你就会看到好的地方。从爱情中会产生滤镜这么一个现象，变成了你必须带上滤镜，你看到不好是因为你不够爱，带的滤镜还不够厚。再比如啊，要用对方能接受的方式去爱他。如果想让爱变得有效，需要调整自己的表达方式。这也是《爱的5种语言》这本书里面作者告诉大家的，它是一个很有用的沟通建议，但不是情感义务。也被何美妍滥用成我感受不到，就是你表达没做好，你就应该按照我舒服的方式来表达。直接从个人的自我约束变成了强制要求，变成了没按我的表达来，那就是你欠我的，你就应该按我的方式来表达。我之所以会跟他要，肯定是因为我没有感受到爱。如果你不知道怎么爱我，我会去告诉你方法。我期待着，我等待着，希望那一刻能到来，看到我与别人的不同，珍惜我的美好的人，他能这样做，他一定是会爱我的。但实际上感受不到不等于对方有义务无限调整自己的表达，更应该考虑的是改变自己理解对方表达的方式，这样才能是双方一个有效的沟通，而不是单方的无限调整义务。相信这3个例子很容易就能理解到，很多情感金句本来都向内，在碎片化的环境中都被用成了向外求，变成对情侣伴侣的要求。本来是一个自我约束自省的一个方式，变成了一个对伴侣的无限责任要求。但是这样的观点很容易被女性吸收，因为对自己有利啊，谁会拒绝一个对自己有利的表达、对自己有利的方式、对自己有利的证据呢？何美妍就是在没有建立正确爱情观的情况下，受这种只言片语的爱情观点影响太深了。这其实是属于三观上没有形成一个比较正确的三观。那关于何美妍爱的边界模糊的问题就讲到这里。下一个我们来直面他们房间里的大象，何美妍在家庭中贡献比例到底是多少？我是野生 AI 产品，一个工作在 AI 最前沿、爱琢磨、爱思考的产品经理。如果觉得对的，请一键3连支持一下。我们下个观点再见。